我老家的代志啊，一包啊，我家己嘛想袂到啊。不过我真正用心伫找货啊，我找一包恁外口买袂到的薯条，我叫黄金脆薯。这外口一包煎甲煞，煎甲煞百块，两包煎甲煞，煎甲煞三包。来，老我三包加三包完者，我免六包，免五包。我你一世人嘛，食过超好食的薯条，你先加钱的先赢好无？两包三块钱的薯条。薯条两包咯。今仔日只要你加两包，我人加一包三味薯。最后要坐，我来讲，我连一包嘛不爱买啊！我连一包都不爱买啊！一包多少？那若你食错冰的时候，白白叫啥？一条一条叫啥？粉条，你们当作粉条卖你啊？两百块好啦，四包啦，四包啊，两包啊，真正当作粉条卖你，无当作薯条卖你啊！最后要两个两包啊！来，给一个上，因为喜欢玩这个单，玩这个烟头，白色衣服的。来，最后我两个人给你保费，我给你骂完一个，好不好？一百咯，你不会买一百块试吃，我嘛，我薯条真正做好吃，一百上面吃一百块。来，我吃。伊早恁抽贵一定要扣你，伊无可能无扣你。伊早恁扭贵了一定给你，伊无可能无给你。我吃。最后我两个一百上面啊，最后薯条两个一百上面吃。来，你甲车敢偷过去？啊，再来换海藻。来，这第一个买两百的箱。弟弟，你第一个买两包的哦，这四包够你，你平均平会起来无？六平会起来，搁两包你甲我走买买，莫搁我走。听无啊，这面拖过来哦。拖过来。拜。谢谢。我是要要甲招你知无？因为伊拄啊徛伫电脑上凉的所在啊。啊无，我本来无要甲招，伊拄啊徛伫迄风地位迄个上凉迄个所在，我无买一个袂使。来，你今日敢有人要食热狗的？我存起四包，这热狗一包几条？五十条。对一间工地做，全台湾上大间，叫北方。好、哦，来五十条肉，五等下改真正的三百五八面四个了，一百了，一百块，一百块，两个啊，这边弄啊，来，无啊无啊，姐，无啊，现在收啊，哎，你无弄啊，我先，来，你搞我哩啊，来，包裹，来，台湾记者报新闻。你看人要吃这一包就贵啊！是啊，一包贵，一包贵本哦，贵包全部有鸡腿在做哦，一包糖糖鸡腿块哦，一包一公斤哦，一包你凊彩煮了啊！我甲你介绍鸡腿的物件，你吃，我唔是甲你介绍清明肉，一包只要六百五百，拢唔免五包俩，拢无啊，先加钱，我咪赚五包，我赚足济，袂甲春节哦，两百了，来两百块上面吃糖糖鸡腿块，两百块，两百了，来老姐，啊、这里要买一包小锅鸡，两百块俩，最后三包两百块。两百块两，这整包鸡腿肉在做呀，这你怎样买呀？两百块三个，上面几个？两百块三个。阿姐，恁全部人给听我讲一句话呀。这个物件卖愈多，信用愈好啦。他们有这鸡块吗？是啊啦，今仔这包内用清明肉在做，我今仔直接给你介绍到外水贵、老贵啦。我今仔来推销，讲真正规包有鸡腿在吃，鸡腿肉你吃袂啊？清明肉你吃会合？我跟你讲，最后三个，我跟你骂完这一公斤的，你给我买来，真正好吃，两百了。最后三个，最后两个，你相信我这句话啦，两百。我边啊，我边啊，我一个。你未歹呢。来。中不中？这鸡块呢？哎，好，安尼好啊。这鸡块。啊，拄好买到鲑鱼甲鳕鱼的，我先甲恁讲两字，抱歉。因为我即摆客起来物件比鲑鱼比鳕鱼的信用搁较好。你注意听。一分钱情货，我让你买一些高级的物件。有人知道这包什么物件？一个你叫人家看，这花安尼留到这条形的，你若有欠的，跟我讲，叫人家看。你也有一块吗？有啦，我无一块。你这下花全部搞集中款，准备啊！来，后面你再来，我让人家发一百块这条了钱，让伊送送，伊两斤你包包了。这个物件叫啥？日本、日本、鹿儿岛、青柑鱼头、车柑。嗯。咱若去食沙西米，海山人食沙西米，红柑你捌食过无？这是同级的，这叫青柑，啊、哦！这规包啥物拢无，规包拢胶质。咩啦？出真嘞！第二好食就是出，上好食上好食，淋一寡米索，淋切一块豆腐落，一盖之后你调，你甲煮一个米索汤。这个本来你煮一包要到五百块，五百加五百偌济。你要食好物件，你听我讲，这食只蒜泥、蒜泥、蒜泥，啥物鲑鱼你唔食，你相信我。这规包拢贵啊！这零下四十度，我还讲，今日有买，我还讲感谢；无买，我还讲感谢。这包都会变，恁从明仔中昼要煮十二点，你要煮十一点，十一点四十分，这包起来，恁家早头甲变离啊！十二点你要煮，你看到这包你惊死，规包全部拢贵。
即零下四十度的技术，把火烧起来哦，你等下你蒸这肉才真正甜啊！我跟你讲哦，你要吃这个青甘头，先加钱，卖哦，你开一斤就800哦，这规包拢胶质哦，500上面吃500块，有人要吃日本鹿儿岛青甘鱼哦，500块哦。你吃了你绝对好意啊！这太侪人家当啊做，干啦我遐老主顾特招待嘛，500你买，500上面吃500。啊，收着呢。阿姐，我准备放尿。你若要放尿的人家，我有叫工厂来设一个诊所伫遐住啊。啊，你有看无？互你车上进来，顶礼拜两个带出来。啊，所以我甲这个店主建议讲，去遮来搞一个。顶礼拜一个查甫，一个查某，两个拢带出来。伫路林中遐就带出来。啊，所以我有甲俺店主敲好啊。啊，只要甲恁切一间，互恁较舒适，互恁较近的，啊未造成，啊未造成就顶礼拜搁带出来。今仔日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六个、七个、八个、九个、十个，我来讲，我就十个人家。你只要若加价500，我人家一包卖卖，我搁送你。这几包啥物拢无，几包拢胶纸来留起哦。我一包够你，一包搁送你。我甲你恳求，我甲你麻烦，搁一个人家，搁一个人家500好吗？啊，收一个。500上面一个500，后壁搁几包？客气啊！不要讲，阿姐话恁讲哦。客这来是要做信用的啊，不是客这来要做诈骗的。我客这来是要做信用的，我保证，给你八条，你过来啦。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六个、七个、八个、九个、十个，我全部就十几个人客。一包同的，你搞用煎的就好啊。哦，煮汤是上好吃啊。我三包日本鹿儿岛卖你500，一包卖你800，你切得着？我唔相信。一瓶六个，相信我，今仔日诱导恁全部人家吃，300好，来300好，来300收档，是，300收档，我请你，我再等你一下，来，看无来，满意，300，三，四，五位啊，多谢，阮等五位，阮两栋拢钱啊，拢肯熬夜无，哎，都听到啊，来，我包一下，来，包对吧，你几个？五位。拢囥个清楚无，清甲平板板。你拿这日本的卖你一包一包，你看我都分身。日本鹿儿岛青甘。我来提钱耶。二十啦，我最后搁就七个，你300相信我给我，搁七个。对，我甲你麻烦一下无，你甲我买300当。这青甘的信用是真正。搁七个300哦。到世界鳕鱼的时候。客气，整理起，这也难无来，莫搁拖时间啦，收起来咯。我甲你介绍好物件，你搁管呢？我甲你下底啊，就是要叫你记忆点用。来，迄、那个海藻客气，海藻一只。你钱吼、哦，钱袂当摕互伊哦，摕互伊就无爽啊。你钱啊，摕互伊就算犯规啊，就无爽啊。钱啊，摕互是人摕我，拼落去内底，拼落去内底，注意听、哦。今日感谢你，啊，今日感谢你。来，相信我这个头家的人客，麻烦把你手中、你的裤袋啊、你的皮包啊，这张麻烦金价有啊，100 OK 啦，100了，100，相信我，你搞平平赚100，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四个、五个、六个、七个、八个、九个、十个、十一个、十二个、十二、十三、十四个。100我一生也毋捌收过遮少，迄收过一共20-30个，1000啥？1000我哪里话这无招的哦，爱甲你讲一下，歹势哦，不好意思。你有叫我给1500无？我讲真正我哪里这话这无招的，谢谢，感谢你，好、哦，谢谢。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、600、700、800、900，来900行。个人要来无100，你唔免管我卖你啥物物件，你著揢钱给我，对吧？了钱的物件，你唔免问我卖你啥物啊，100，拢有啊吗？谢谢，嘉欣，来，这箱15包，16包，14包，16包，叫雷某去包包16包，包包挂蛤蟆是哪个？嘉欣，你来整理这，你来整理这，16包，嘉欣，你来整理这，卡手我寄来，你来整理这。你来我送点济，这欠袂欠点，不送点。这叫海藻，这两桶不拉一桶，一日刷拢无，三四啊无哩。
你一下甲切五十九块就好啊，即啦即四啊就爱两百四十嘛。我只要告你，两桶要来以新价钱一百了，一百块可以一百块。收钱，你先去收钱。一百了，一百块，一包袂离一百块，你要买？一包够买只海藻无？姐，你个鬼啊！嘿，恁这人家无买物件，才食素食的，你会当买这哦？这素的哦。一包够买啊无？这素食，这素食的哦。够买几啊无？一包。咱来去食原本山海苔哦，伊个官僚就是用这做钱，到底要给钱哦？你看得出来啊？这钱。来个台上分哦。一百块有咩来无？这真正卖你二十块，这真正心不哩卖你啊，真正你卖心爽哦。够有咩来无？一百。走钱。走钱。一百块有要吃无？赶紧哦。哎、欸，我跟你讲哦，你若买物件，人家若要摸的，你唔好家己摸，你一定要甲我讲，我用推销甲你送去吃，你唔爱家己摸的。哦，来者我尽量服务甲你做好，讲真正，你唔爱家己摸。哦，讲真心的，我讲真心的。你若好啊，讲哎，少年啊，我要走啊，你甲我讲，我加补一个人啊，我当叫推销来送去你的车顶。哦，我一陪你拢来七六千，变来这收掉。来，你甲迄、那个来，你甲白包啊，先给我无？白包啊，上面花枝牌，花枝牌我爱卖啊。另外，你草鞋嘛给我卖啊。有啊，伊哩包啊好啊，我这个包需要来客客，睇下手套，好啦。来，我还讲这个无啊，这你新客钱的先啊，另外你啊三个字啊，你啊两个尔，你要食花枝海鲜排三百五百面啊，一百了。来，三零四，这三对就一百，好啊无啊，四对，五对，六对，七对，八对，九对，十对，我哩一百了。来，另外你先得。啊有无？金龙。三四五六七八，来九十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你拢收钱啊？